所以我们保养厂大概去年就遇到一个 case， 一个520跟就是几乎是对撞了。然后呢，那台去原厂估要60万，然后那一台 B M W 原厂估也是60万。嗯，但是后来保险员来处理的时候，在报废。他可能不知道，这个车体设计啊，调教是来自于英国的 Cosrite。这个调教厂是调教什么？奥斯汀马丁的车。今天晚上11点，敬请锁定东森财经新闻台《梦想街57号》。